朝鲜是我国的友好邻邦，在这里不提倡过分的物质享受，年轻人约会也不会给对方赠送贵重的物品，更注重于是否志趣相投。在朝鲜，如果女方接受男方赠送的一块手表，也就意味着这桩婚事就成了。因为朝鲜是一个女多男少的国家，结婚不用彩礼，更不用买房买车，朝鲜的住房都是分配的，车子是不允许私人购买的，所以即使结婚，朝鲜年轻人也不会被住房和汽车这种高价产品烦恼。年轻人结婚后就可以申请住房，房屋是装修好的，包括家电家具都配备齐全，但是住房归国家所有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儿，感谢大家的关注，请大家理性评论，谢谢。